Hello，大家好，我是大包子。这几天有新闻出来说纳吉有可能会获得特赦。那在这个新闻出来之后，我已经看到了有至少2位部长他们的发言是具有误导性的，所以我想说特地做这一支影片来给大家社会大众至少一个正确的认知，也顺便告诉那些掌握话语权的人，如果他们是真的想要误导民众的话，那这样子的策略在今天可能已经不奏效了。因为现在早已经不是那一个你说什么人民都会买单的日子，也顺便告诉他们不要试图去利用人民对于国家元首的尊重和信任，当做自己的政治挡箭牌。我们直接进入重点。第一位部长说，特赦纳吉是元首的特权，不需要听取首相的劝告。第二位部长说，政府没有在内阁讨论关于纳吉特赦的事情。这2句话都有一个共同的目的，那就是撇清政府和这整件事情的关系。可是这一支影片就是来和大家科普，这样子的说法是完全错误的。元首的决定是超越政治的，没有错，但是元首的决定是基于特赦局的建议，而特赦局的建议是100%有政治成分的。为什么那么说？因为特赦局是5位成员所组成的，总检察长、联邦直辖区部长和3位身份不具名的社会大众，而在里面最有话语权的就是总检察长，因为总检察长是在会议里面第一个发言的人，而且宪法也规定特赦局必须要把总检察长的考虑的建议纳入考量，所以总检察长的发言是对其他成员的投票会造成极具影响力的。但是问题就是总检察长是当年把纳吉提控上法庭，极力说服法官纳吉有罪的人，可是现在却反过来替纳吉求情。那这中间的转换必然不是法律上的考量，因为如果他们真心觉得纳吉没有犯那么严重的错，不值得被判那么重的罪，他们一开始就可以在庭审的时候提出来。但是显然这件事情没有发生，现在的转换肯定是政治上的考量，特别是总检察长的位置是由首相随时掌握着他的生死大权，首相可以随时和元首去建议说要撤换总检察长，所以在这样子的安排之下，总检察长有多大的空间去保持他个人的独立判断，或者说他有多大的空间去做首相不同意的事情，这是第一点。一个不独立的总检察长存在于特赦局当中，而且他还是最具影响力的那一个人，这个不叫政治的介入，这个不叫政治成分，叫什么呢？第二，如果说总检察长和政府至少在表面上是没有关系的，不要忘记在特赦局里面还做这一个联邦部长。联邦部长去开会的时候，代表的就是内阁的声音，因为马来西亚的内阁实行的是集体责任制，所以当部长去开会的时候，他是代表整个内阁去表达内阁的想法。所以你说政府没有在内阁里面讨论纳吉特赦的事情，这件事情不可能也不应该。政府必然要有一个集体决策的过程，去让他们有一个集体的立场，对这件事情他们是赞成还是反对，才能派代表去开会嘛。所以政府至少要有一个说法，去告诉人民他们对于这件事情的立场到底是赞成呢还是反对呢？如果这件事情也不能够公开的话，他们至少要告诉民众为什么这件事情是不能够公开的，那就让人民来自行判断这样子的解释是能够接受还是不能够接受。基于以上这2点，政府不能再一味说特赦纳吉是元首的决定，就把这个责任给撇得一干二净。决定是元首做的，但是建议是你给的，把所有的责任推给国家元首，让一个已经退位的国家元首为你的政治操作买单，这是一个不负责任的做法，也是一个胆小鬼的行为。过去我们因为共同的理念，我们共同觉得司法独立很重要，我们不想要让司法沦为打压政敌的工具，所以我们支持这个政党，我们支持这一群人。可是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什么？纳吉的特赦，说特赦就特赦；扎西的案子，说不继续就不继续，完全没有再给解释。那这样子，以前我们喊的盗贼统治算是什么？我们以前喊的贪污腐败又算是什么？在这个3权分立的国家，我相信我们的法庭、我们的法官已经尽力的做到他们的最好。听这样子的一个案子，往往一听就是好几年，结果每一个掌权的人、上台的人都在想尽各种方法去推翻这些努力，
去设计一个他们想要的结局。法官能做的其实很有限，因为我们的法律就是有缺陷的，所以他们很多时候也是无能为力。但是最恶心的是，那些口口声声说要改革、要改变的人，在上台之后，却利用这些缺陷为他们自己所用，达到自己的利益，当成是对付别人的武器。所以当年的屠龙者，现在已经变成了最大的恶龙。今天影片就到这里，我们下一期影片再见，谢谢。